你们看看我身后这个8亩地，到现在呢还没有去种。为什么还没有去种呢？因为之前呢就有这个雨季的关系，然后发生了坍塌，然后你看得到现在有机械呢在那边维修的。你看到我现在那边有2部的机械在那边做维修的动作，就是维修这些坍塌的这个问题。等这些泥土都硬了过后，我们才开始种榴莲。然后你看得到我们之前修改了很多这些东西，所以呢，为什么我们要等那么久才开始种？不然你刚维修的这些阶梯呢，你马上种下去呢，你会发生很多土崩的最后现象，你的泥基要再进去做修补呢，就会影响很大了。